走过路过千万不要错过孔明爽大挑战，玩一次只需10块钱，随便选随便挑。孔明爽这怎么玩呢？10块钱选两个和我 PK， 如果你解锁比我快，那1000块钱就归你。那来一局吧，挑个简单的就你啦。小球球哪个比较难呢？这个看着好复杂，给你。你今天很幸运哦，是本店的第88的客户。那先让你30秒。哎呀，还挺自信的嘛，那我不客气了。如果解不开，别怪我欺负你。那开始喽。喂，我可是玩耍小能手哦。哦，你能解开吗？难喽，这个小球怎么可能难得倒我？等我找到规律，它就土崩瓦解。有没有可能是旋转出来呢？是不是大力扯它就会掉下来呢？时间到了，还没拆开，就你这水平还想跟我比赛，看我给你露一手吧。你看这个锁非常结实，环环相扣，但是你要找到一个点，它就很容易轻松解开。这个孔明锁看起来很复杂，其实很简单。向右方向拧，哎，哦，这样就解开了，里面的球很轻易就能取出来，其他的就在底面像刚才一样旋转，哦，轻松的解开，其他部分就很容易拿出来了，现在就瞬间被肢解了。怎么样，厉害吧？切，我也找到规律啦。在这么多位置中就属你最特别，一抬起来再转一下它就拆开咯。终于拆开啦。别高兴太早，还要拼装起来呢。那你先拼，应该把这个卡进去，然后再把这个扣卡进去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6个十字架。第一步先把这个十字架扣在一起，哎，怎么掉了？再把这个扣上去，嗯，怎么装一个掉一个？啊，怎么拼不出来？这下完蛋了吧？会拆不会装？谁会把宝物拆出来，然后再拼装回去呢？外力！太难了，大半天都没有拼出来。要不然你把钱退给我吧。没信心啊？不可能！哎，这里每一个十字架都是要环环相扣。最后就把它放进去卡住， OK， 完成了。找一块试试，好像可以卡上哦。再来第二块，好像不行，难道是反过来？应该是这样的吧。再来第三块，哦，可以哦，刚刚好耶。再来这一块，怎么会松掉呀？还有一块放到后面去，好像有形状了，把它扣紧就行了。瞧瞧，噔噔噔，完成啦！我的1000元呢？你比我慢啊，我凭什么给你啊？你没发现少了什么吗？没有啊，完整无缺。你的珠子在我这里。我的宝珠怎么在你那？你掉地上的，我帮你捡起来的，还不感谢我？我谢谢你啊。急着跑，快给钱。你的。嘿嘿，哇，1000元。小可爱，你们喜欢玩孔明锁吗？评论区告诉我，记得点赞还有关注，喵 ，yes。